把刚摘下来的莲蓬把里面的瓤弯去，挖瓤的时候要注意留着孔，然后将鱼切块，鱼肉去刺，用酒、酱、香料拌匀腌制片刻，填充塞满莲蓬的孔洞，放在锅里隔水蒸熟就可以吃啦。更讲究的，吃的时候蘸一口用盐、橘、柠调制的汤汁，鱼腹三鲜，味道想必是极好的。除了这道山家清宫中让作者念念不忘的莲蓬鱼包，这场宴席上或许还有蟹酿城、雪霞羹、广寒糕、御景饭，每道菜的名字里都透着一股诗意。